被满眼的绿色环绕着。他站在树林中沐浴着光的温度，仿佛所有的美好都停留在这一刻。尽情地享受大自然吧。葱干辣椒姜蒜，青椒块，用水泡十分钟的干鱼，小火油温两成热，下入沥干水分的干鱼慢慢煎，煎至有点金黄，下入干辣椒葱姜蒜、青椒块，炒出香味，适量生抽，一点蒸鱼豉油，炒出香味，一粥一饭当思来之不易，这是大自然馈赠最好的礼物。